如果你们在计划出行的前一天发现自己发烧了，你们会取消这段旅程吗？我不会，我选择多喝热水。给你们安利一下我的喝水神器，这个是快妙的魔力吸管糖，巧克力味的 PDD 怀旧零食馆，7.5元这一包，有5只，里边是一种小粒儿，里边有好多好多种味道。吸管这两头也不用拆开，就直接插牛奶里边，然后喝上来就是那个这个管里糖的味道。还有每天雷打不动的美式咖啡 PDD 罗瓦咖啡，19.9元，但买这一盒的话是9.9元，但是你买两盒的话还能多一个杯子，一个里面是10条，选取2条幸运观众，对，搞里头。虽然多喝热水有点困难，但是有了这些喝水神器，多喝水易如反掌。